你们一年旅游几次呢？嗨，大家好，我是艾德。我们一年旅行大概3到4个月，而且旅行几乎都是自由行。但总会有懒得自己安排行程的时候，就会想跟团，但跟团又要到处比较，觉得麻烦。尤其如果你是上班族的朋友们，你们请了假又怕不成团，那如果你们跟了团，其实又怕买的比别人还贵。现在有了这个旅游神器易游网 APP， 就能解决你的旅游大小事。全台最大跟团平台，你可以出席了上万种跟团行程，多达300,000个出发日期，累计超过500,000个旅游人头。这么好用的 APP， 为什么人家才不知道？所以有了这个 APP 之后，就真的方便超级多的，而且它也真的可以替你省下不少的烦恼。在一起刷博，你还可以同时比较百大旅游品牌。而且买贵还退你差价。Yes！ 更酷的是还有12期分期零利率。旅游就找易游网。带爸妈去旅行。出国遛小孩。或是陪伴出游。绝对找得到最适合你的团。跟团最大网，易游网。